《五柳先生传》，陶渊明。先生不知何许人也，亦不详其姓字。宅边有五柳树，因以为好焉。娴静少言，不慕荣利。好读书，不求甚解。没有会意，便欣然忘食。性嗜酒，家贫不能常得，亲旧知其如此，或置酒而招之，造饮辄尽，其在必醉，既醉而退，曾不吝情去留。环堵萧然，不必风日，短河穿节，三瓢履空，便如也。常著文章自娱，颇适己。忘怀得失，以此自终。赞曰：前楼之妻有言，不戚戚于贫贱，不汲汲于富贵，及其言，滋若人之愁乎？贤商赋诗以乐其志，吾怀士之名于，葛天士之名于。